光临。喂。你好，请讲。喂，你好，我这是上海市浦东新区万德路十一弄东方广场。你稍等，我记一下。万德路。一万两万的万，道德的道德。万德路。嗯。十一弄。东方广场。广场。我们小区从3月27号开始到现在没有一个阳性，而且我们是防范区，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我们昨天测了核酸，今天早上8:30之前完成了一次抗原测试，现在下午要求3:30之前再完成一次抗原测试。我想知道这么频繁的测抗原到底是为了什么，这是要干嘛？所有的这些政令下达是否背后是有科学依据，还是哪一天市领导突然想起什么了就想给我们测个抗原？阎王动动嘴，小鬼跑断腿吗？然后居委会的主任这么一说，我们大家就得忙死了，所有的人所有的事全都要停下来，都要配合这一天两次的抗原，干嘛？要物资没物资怎么着，我们天天凭着抗原我们就管饱了吗？这以后这辈子就得跟着抗原和核酸一块过了吗？这么做有什么科学依据？为什么我们一定要遵守？好的好的，女士，您这情况我帮你反映一下。你反映之后，你能真正的反映上去吗？3:30之前这个愚蠢的做法就要看到结果，这件事情对我们来讲有用吗？就是你今天做这个工作，你1、2、3、4、5接电话，你知不知道我们每天来做的这些事情到底是为什么？我们测核酸测了这么多回，我们测抗原测了这么多回，我们从什么14天和2+12，我们从最开始说足不出户，我们说的攻坚，我们攻了几番坚了，到现在我们攻下了什么吗？我们做到了什么吗？阴性的小区还是被困在这里，就是困在骷髅壳一般的地方，根本就不能出去。我们这个地方反反复复的测是干嘛？是不是有一些贪官他们要配合医药公司用这种方法来掏空国家的医保？还是说我们的方舱有位置了，准备想把一些人拉进去？这背后到底是什么？政令下达应该每一件事应该做到让老百姓明晰，这件事的目的是什么？这件事的宗旨是什么？为了达到这个目的，为了达到这个宗旨，我们大家需要怎么做？可是我们现在来讲有吗？做任何一件事有明确的目的吗？之前的方法达得到目的吗？之前的方法如果不对的话，有给老百姓道歉吗？有调整吗？所有的事情明知自己不对了，还把老百姓都往火上烤，这到底是为什么呢？这干嘛呢？还是说上海地方政府有一些人在执行过程中已经里通外国，通过他们的这种做法来用虚与委蛇的方式来对抗中央，来激起人民和国家之间的矛盾呢？所有这件事情都需要有答案，但我不能等历史，历史太久了，10000年太久，我只争朝夕。我需要知道答案，不能只是反应。今天早上我就反映了一件事了，美团买菜离我们只有70米的距离，他不给我们小区送菜。下午就发生这件事了，是不是有什么人在故意整我们小区？因为我们不听话，因为我们没有阳性，我们没有让他挣到他想挣到的钱，对吗？所以要故意整我们吗？这背后到底是什么原因？女士，您心情我非常理解，就是现在的话就是频繁的做核酸，对吧？频繁的做抗原，频繁的做抗原，并且并不知道这么做背后的科学依据是什么，有什么科学依据吗？您现在主要的诉求是希望有关部门是给您一个解释。今天下午的抗原本来就不应该做，早上做了根本就没有问题，我们已经连续30天都是全阴的局面了，他上午做完一次下午再做一次干嘛？他买到的抗原难道是不合格产品？他是在这来销赃吗？我需要的不仅仅是解释，我还需要的是行动。这是在干嘛？这是在中央正式的查处他们之前，他们要帮着医药公司来销赃吗？所有的这些做法劳民伤财，所有的这些做法都是在上海这个城市上并不仅仅是抹黑，而且是敲骨击髓。这么做是到底是干嘛？
好的，女士，我这边听下来的话，您这边就主要有两个诉求，第一就是给出一个为什么这么近期频繁做抗原的一个解释。对，而且是一天之内做两次抗原，给我科学道理。嗯、不要把话说的含混，我需要的是详细的，一天之内上午下午做两次科学、做两次抗原，我需要知道这背后有什么科学道理，而且是对一个全阴的小区，我们已经阴了一个月的小区频繁的这样测，到底有什么道理。好的，您这第一个诉求我帮您记录并反映，然后第二还有第二个诉求是，我真听啊，您是希望停止就是频繁的，停止频繁的这样的不合理的这样做这种做法，包括你哪怕你要解封了，我们昨天已经做了核酸了，今早的抗原我们也已经做了，你如果上海要解封，你需要有明确的规则，你有规章制度，你要告诉给我们，你不可以不告诉我们，频繁的拿我们来测，没有人的希望可以在不断的这样的过程中被耗尽，它耗尽的是每一个人的爱国之心，它耗尽的是每一个人内心中残存的公信力和希望，你知道吗？这种做法这是误国的，杀人诛心。啊，女士，您的心情我非常理解。啊，这边的话，你能理解吗？你每天能听到很多的投诉电话，这对你已经构成了很强的精神创伤了。你真的能够理解现在我们每一个人的创伤吗？那女士，我这边的话，也是希望能帮您尽快把您的声音反映到有关部门。麻烦您报一下您的手机号码好吗？13399329932。九九三二，女士贵姓？我姓王。单横王对吧？对。关键不是在于他给我打电话，你明白吗？市政府的人就是有时间来跟我说话，我都没有时间陪他聊天儿。他们每个月挣着工资，他们喝着茶水，他们在家里吃着新鲜的蔬菜，他们过得可是太高兴了。我们老百姓呢？想过我们老百姓吗？我要求的是停止今天下午3:30那场抽神经病式的抗原检测，因为那并不是必要的。有时间让大家测抗原，还不如给大家发展什么新鲜蔬菜物资呢？现在葱在上海居然都成了奢侈品，上海是什么地方？上海是地狱吗？无间道吗？这是什么？他们代表国家给国家丢脸，这是什么？男足都比不了他了吧？女士，您的情况的话，我这边的话也是希望尽快能帮到您，把这个情况反映上去。3:30那一场要取消。这边的不需要。好的，我帮您也。如果谁说需要，我愿意跟他上电视辩论。我到底要抓出来，这背后到底是谁在上海捣鬼？是哪一位？要把他抓出来，不可以他躲在人的后面，强奸民意。耗费每一个人的心血，耗费国家的资财，让每一个人对这个国家失望，这是他为这个国家犯下的罪行。如果他背后有任何的敌对势力呢，这种人我愿意让他出来，不要躲在阳光底下自己做那个缩头的乌龟。所以今天下午3:30这次不许测，因为这对我们的居民来讲是一场很大的公信力方面的挫伤。好的，您的一个诉求，我这边会帮您记录反馈的。